正的新剧《延禧攻略》当前正在热播，剧火的同时，剧中的各位演员也备受关注。而其中扮演季后的佘诗曼，凭借扎实的演技和独特的人设，也吸引了相当多的网友为其打 call。自《贤妃》黑化以来，什么小心佘诗曼拉你照镜子，贤妃面一个人解谜一盏灯等经常上热搜，这也让剧中唯一一位来自香港的演员佘诗曼再次回到了公众的视野中。今天佘诗曼就剧中的一些问题接受了记者的采访。艾佘表示，《延禧攻略》是他接拍的第一部饰演反派的角色，刚开始接到剧本的时候，工作人员说这个妃子可能不像以前那样是正面的角色，他当即就决定要接下这个角色，因为起码可以给自己和观众带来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艾佘说，感觉演坏人也挺爽的，把戏里自己的敌人整得你死我活，自己还蛮酷的。剧中贤妃露出狰狞的表情，有时确实看得很吓人。记者就问，那你担心会被骂吗？艾佘说，骂好啊，骂就说明我演得投入吗？骂就是喜欢啊，越骂越喜欢，越骂越开心，这意思就是打是亲骂是爱呗。艾佘表示，工作人员知道只有一个香港人在剧组里，对他也很是照顾，了解到艾佘的口味，经常会买一些他喜欢吃的东西送给他。对手戏演员有时候说话说得太快，看出艾佘没有明白，就故意放慢语速让他听清楚。大家真的很贴心，相处也很愉快。记者就问，那很多你的粉丝会说我们港姐这次竟然在这部剧中演女配，你要说点什么安抚一下粉丝这种不平衡的心理？艾佘说，我觉得这个很难说，像金枝玉孽都是几个女人围着一个皇上你争我斗的故事，每个妃子都有她的作用，皇上爱的究竟是谁永远不知道，你说谁是主角谁是配角呢，没法分清楚。我觉得这个说法我自己没有不开心，最重要的是戏要好看，我演得很过瘾，这就很满足了。从温婉贤淑正直善良的贤妃到心狠手辣步步为营的继后，佘诗曼用她炉火纯青的演技完美诠释了这个角色的隐忍不甘痛苦得意，得到了观众的喜爱和认可。就像她说的，不管是主角还是配角，只要用心演了受到观众的肯定就是好角色。你们喜欢这样的艾佘吗？